可认了，那很好，不知这次会怎么发落啊。仙乐有个不情之请，请帝君去我仙籍啊，贬我下凡。什么？这千秋，他若是针对永安皇室有恨，又怎会冒险去替你挡下这一刀呢？仙乐，你既然不肯全盘托出，便先收押在仙乐宫禁足。无论最终结果如何，我誓与你决一死战。